下半场军工厂这边的话，一样的阵容啊，一样的班位，一样的监管，嗯，反正就看这把橙子的刷点嘛。刚才给大家讲了，对吧？这个局只要上来能撞脸囚徒加先知呢，其实对于监管者来讲不太会输的啊，都是保平能争胜的。就是上一把的话呢，发财哥那个刷点应该是最差的一个刷点了，就是撞脸前锋，撞脸佣兵再换点换前锋，前锋这边交完所有的球，对吧？已经是最差的了，嗯，再差都想不出更差的了，就看这边橙子会不会也是这么差吧？橙子只要稍微好一点，对吧？第一个点哪怕撞个救人位，第二个点找到了他带个闪现快速击倒，也是能保平的。上一把其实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即使这样子，发财哥还有一个，因为他打了一波双倒嘛，所以说还有一个机会点，就是防住前锋那一波。看看刷点，哎呦，这个点不太好呀，这个点应该是先去大房看一眼，大房是先知，没有往大房去吗？他横向来小房。一般这个点刷点我看比较多的那个监管是会中场然后转大房去看的，他这边来第一个点前锋往前走，前面的话这边是佣兵啊，那也不是很好啊，这里过来有足迹看一眼，哎呀，一看看见了吗？看见了佣兵，然后再回头过去，那也蛮差的，不过还好，就对吧，及时的转向过来找，这边找到先知的话还可以，能打能打，闪现还有20秒的，这边有足迹有足迹，好，哎，能看见吗？应该是看见了，这边根据足迹应该是看见，找到先知。那这个起始的一个追击节奏要比上一把的那个发财哥的要好很多，早很多，因为上一把的话其实发财哥找到先知的时候，这个时间点已经是外面两台救人位的机都已经快到 80% 了嘛。那这把的话先知这个点，而且吃了一个雕像，我们看啊，这个还是给了30%几的三跑，这个三跑率给的略高啊，我觉得这个局是一个偏向于平的一个局啊。这把就是前锋是有球的，所以说待会儿看陈仔，如果真要三跑的话，陈仔需要有比较好的发挥啊。比如说这边先知，对吧？牵制的时候陈仔能够帮忙保一波，现在的看情况的话应该是不保这个先知了，待会儿就看二救的时候了。第一波就应该是一般来说是佣兵救，先知这边打你一刀就打你一刀，先知这边是过来，对吧？转圈圈吃个实体刀，然后想转点，有闪现的闪过来，直接封你位置，那可以。橙子这边也是打的比较的扎实，比较求稳啊，没有想着去留技能，也没必要，因为队友已经完成了一个三跑了，这边老老实实的快速击倒，击倒完了以后呢，开始做防守，在密码机点亮之前把这个先知挂飞，然后天赋上面可能带的是个挽留，那么基本上，对吧？挽留再留一个就行。看通缉到了谁，通缉到的是前锋，这边承载的前锋被通缉到，他还是走位得非常小心的，因为第二波如果他来救人的时候已经受了伤害，那么第二波大免是一个那个二阶雕刻家嘛。哎，这边是佣兵来了，对，佣兵来了，就第二波，因为如果说这边承载如果不小心吃一个雕像，对吧，第二波面对的是一个二阶雕刻家，很有可能就救不下来人来的。前锋来了，前锋来了，这边在躲，漂亮，帅气啊！这一手橙子已经预警到了，因为他是通缉到前锋的，所以说知道前锋的一个动向的。那前锋这边撞不撞呢？这波不撞，下一波感觉没办法打了呀。半状态还是选择补状态，补状态的话这边投个坟场，对啊，先打打你。哎，对，橙子这边的节奏很好，先交一波雕像，对吧？这边能打一些是一些。嗯，总体来讲的话，我觉得橙子平局是保下来了。看前锋这波啊，前锋的话，这里他得有神仙操作呢。那前锋的上限确实高，有神仙操作，然后要第一波无伤救，第二波撞个半球那种，让先知转一个大点，然后保先知吸出一只鸟，才有可能去把这个局翻成一个那个三跑的，有点难。哎，打一刀，追先知，好的。前锋这里的话受到的伤害不太可能再来撞了，再来撞这边反手，对吧，切个金身你都难办啊。手上面留两个雕像，机子差很多，这边投坟场来找前锋。嗯，橙子的话这边挂飞这个先知以后看情况吧，如果前锋不保的话，他差不多待会儿可以切个传送去秒一台遗产的，因为外面修机两个人，对吧，一个佣兵半状态，一个囚徒的话，如果你二阶，哎，这边硬来硬来不好呀，这要硬来，这波硬来就是节奏不断，然后再挂上前锋，
那这感觉给到了橙子一个三抓的机会点，我觉得他在面前晃一晃是可以的，硬拉球状稍微的显得有一点点过分勇了。救的话应该还是佣兵来救啊，救的话还是佣兵来救。橙子这边有技能，看一下这边的一个雕像怎么放，他这边是放一个坟场开密码机，看这边已经拉开了，知道这边密码机已经压好了。雕像补打了一刀佣兵，这边的话密码机直接点亮，追谁？有挽留的，追前锋，追前锋，前锋一半的球，离前锋离门比较远，其实应该追佣兵的。对，虽然佣兵有三个护兵，他这边为什么会选择追佣兵更好呢？这边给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你追佣兵，首先佣兵这边贴不了门，那前锋过去他走到小门得花个20秒吧，囚徒在大房他到小门也得20秒吧。如果在这个时间之内把佣兵击倒了，我再传送，这把是不是有机会能三抓了呢？你追一个前锋，前锋有半的球满状态，你打雕像把这前锋打了，其实是蛮难的。补。但这边的话，吴昕这边确实雕像比较多啊，这里还是得两连雕像把这人给秒了以后再考虑传送。投坟场，佣兵秒掉，好的，这边挂进地下室，应该求稳保平了啊，应该求稳保平了，他没必要去追一个多了，追个多有风险，然后保平的话也能拿下这个大分啊。这把的话，求者后面那波就是佣兵来救人还是比较稳的。没有给到橙子，就比如一个雕像加一刀打开以后再亮的那种节奏，那种节奏的话，可能第二波对吧？你居然密码机点亮了，把人抬起来以后，把人捞下来，有可能一刀也是能够倒地一个，然后再追下一个的。那这样的话，可能就是一个三抓人。还行吧，我觉得穷者这把的话，本来从局面上来看，就是穷者最多只能保平的一个局啊。我们稍事休息，看双方的第二局比赛。